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你看到我在的地点就是高尔夫球场，然后今天我要开箱的这个项目，它就是我们的森林城市 Forest City 的高尔夫球别墅了。今天开箱这一款，它是 V120 2房2侧，可是今天我带你们看的是我们的示范屋。如果你是比较有闲钱，比较想要退休，没有这么打算买就卖的这一个项目，我觉得非常的合适啦。因为这边是属于比较清静，然后又有高尔夫球的风景，每天睡醒或者是拿来度假啦，是非常的舒服啦。来，我们往里面走。这里我们的面积是33乘以60 2034 square feet 189平2房2侧。所以你可以看到啊，我们一进来的时候，发展商已经是做好地砖给你的，然后我们是一个开放式的，你要停2辆车或3辆车都肯定没有问题。为什么我这么喜欢呢？因为其实每一间家，我们左右你都可以看到，我们都有绿油油的草啊，或者是你要在这边种一点树，种一点盆栽都没有问题。再来看一下我们的外观，你可以看到我们这里的外观是比较漂亮的，比较不一样的。因为以往的联排都是给你白墙，而且我们是直接给你瓷砖啊，这边也比较容易照顾，比较容易打理。然后今天这一个示范屋啊，你可以看到我们其实做了很漂亮的东西，就是我们做了一个jacuzzi按摩浴缸，然后每一间家其实旁边还有空地啦，我们拿来做成我们休闲的地方，或者要拿来 BBQ 都没有问题啦。再来，我们往里面走。我跟你讲，入户玄关是很重要的，因为我们这边的入户玄关你可以做得非常漂亮。我们做成鞋柜，再把这边做成一个椅子，可以在这边换鞋，每一天进出都是非常舒服。我们期待我们的里面，往里面走。欢迎回来到你的家。一进来的时候，这边是我们客厅，可以看到整个客厅的空间感是比较宽阔。我们用大片的落地窗，采光给到你非常的足够。再来，我们有4.3米高的天花板，所以整个空间感坐下来在这边是非常棒的一个体验啦。然后客餐厅是一体化，这边是放我们餐桌的地方，然后发展商其实都有做好上下的柜子啊，所以整个客厅，然后干厨房都在这里。我们往里面走，这里是我们的共用的卫生间，整个卫生间的空间感也是非常的好啦。然后样板间，我们把这边做成一个办公室的地方，然后还有一个酒吧台，所以在这边家庭聚会或者是朋友小聚、公司聚一聚都可以用在这里。然后还有窗户可以打开，在外面 BBQ。来，我们楼下还没走完，我们楼下这里其实我们还做了一个厨房的空间啊，可以看到不大不小，刚刚好。所以这边就会有2个厨房。从我们1楼走到2楼这里，这边就是我们的主人房了。走上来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啦，我们整个主人房的空间感是非常的宽阔，然后采光非常的明亮啦。然后当然我们还有自己的独立的卫生间，独立卫生间也是一样会精装修好啦。当然主人房还有一个非常大的阳台，从我们主人房的阳台看出去，这边就是我们非常漂亮的高尔夫球景观了。所以每一天你睡醒的时候，空气肯定是非常好，再加上这么多绿油油的，整个心情都是非常漂亮的。
当然，我们这里还有我们的楼上。从2楼上到来我们3楼，这边是允许你扩建的，所以3楼这里是我们扩建出来的啦。所以看到整个房间都是非常的宽阔，然后我们也做了窗户、采光跟透风都是非常好。重点是每天睡醒同样是有高尔夫球的美景。这边还扩建了我们的衣帽间啊，女主人是非常喜欢的啦。这边可以放下我们的衣服、包包，然后我们也做了一个私人的卫生间在这里。所以每一天不管是醒来或者要睡觉，整个风景都是非常的好，心情非常的美啦。看完了我们的示范屋，这边是森林城市的高尔夫球别墅 Golf Villa。我们的面积是33乘60 2034 square feet 189平，这里可以申请第2家园，而且这边是特别的金融特区哦，所以第2家园的门槛会相对比较低，年限也比较长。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，请关注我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是小韩，期待我下一个视频哦。